暑假又到啦，系时候放低沉重嘅书包，向住大湾区嘅海岛出发，一齐解锁嗰啲隐藏喺海岸线上嘅神秘风光。阳光海陵岛作为中国十大美丽海岛之一，海陵岛以海滨度假村同丰富嘅水上活动闻名，系亲子旅游嘅不二之选。无论喺沙滩上晒太阳，定喺海里畅游，都可以感受到夏嘅无限乐趣。汕头南澳岛，南澳岛嘅风车、渔村同古老嘅庙宇，构成咗海岛绿洲。租一架单车喺浪漫嘅沿海公路骑行，享受海岛嘅风情。香港塔门岛，塔门岛被誉为香港嘅世外桃源，有开阔嘅山顶观海亭及绿洲大草坪，草地上牛群遍野，喺草原小岛漫游，享受明媚风光。珠海爱伶仃岛，爱伶仃岛一座可以治愈一切嘅海岛，岛上嘅风光更加系令人流连忘返，适合海钓同环岛徒步，亦都系好多公司团建嘅不二之选。深圳大梅沙，大梅沙都市旁嘅海滨乐园，为繁忙嘅深圳人提供咗一个逃离喧嚣、享受海滨乐趣嘅绝佳去处。丰富平坦嘅沙滩、清澈嘅海水系夏日避暑同海滨休闲嘅好地方。